你知不知道，辣根本不是一种味觉，而是嘴巴或舌头上的痛觉受器，被辣椒素殴打所引发的痛觉。所以吃辣这件事呢，就跟看鬼片喝烧酒、坐云霄飞车或偷看前任朋友圈等行为差不多，本质上都是一种没有实际危险的自虐行为，让你从极小的痛苦中感到精神愉悦。有类似嗜好的人一般被称为良性受虐狂，只要没有狂热到影响生活就不用担心。但有心理学研究发现，这些受虐狂竟然和反社会人格有密切关联。这要先说到心理学有所谓的黑暗三合一，也就是反社会人格最主要的负面特质，冷酷、自恋及不择手段的自私自利。而研究指出，爱吃辣的受虐狂们往往和这三种黑暗属性有所重叠。此外，他们和反社会人格还有许多共同点，包括不太会害怕、对恶心不太敏感、很容易冲动、不太会避免伤害，以及追求冒险或感官刺激等等。但受虐狂和真正的反社会人格之间还有个关键差异，他们对人大多更友善、更宽容、更真诚、更接近一个好朋友的社会人。所以你也不用怕那些吃辣吃得很夸张的朋友了。好了，谢谢你看完视频，谢谢关注一下，拜拜了。